女友啊，她就某一天她问我，哎、欸，你还记得我们第一次约会吗？我说当然记得啊。那我就觉得啊，我的画面就是头脑里面都很清楚啊。我想说啊，那她问我，你还记得我那天穿什么衣服吗？我说当然知道啊，你那时候一定是穿那个紫色的背心啊，跟咖啡色的靴子啊，是吗？她说啊，你是认真的吗？还是你开玩笑？我认真的。没有，我根本没有穿靴子。我对，没有，你穿那个另外一双靴子，不啊，对，那个背心呢？我说不是紫色吗？不是啦，是什么颜色？我不知道，橘色啦。我就哦，你这个时候就要说，我色盲，我分不出来什么颜色。不是这个意义到底在哪里？第一次约会你穿的是紫色，而且还是橘色，而且衣服很快就脱了嘛，谁会记得衣服的样子嘛？德国的效率好高，我比较忙嘛，要把握时间嘛，好不好？杜立，德国人都这样子哦。对啊，对啊，而且他们第一次太多了，太多第一次，所以很容易忘记了。他也是这样说，你约的女生太多了，才不会记得，好不好？德国的，我觉得那个女生的心态是因为说，通常都希望说，哎，第一次见面一定是一见钟情。